水年华，转瞬即逝。回首2023，我们风雨同舟，披荆斩棘。展望2024，我们与时俱进，开拓创新。因为有梦，我们不断奋斗，勇攀高峰。感谢有你，我们不惧风雨，一路前行。我们用行动追逐梦想，我们用汗水浇灌成长。荣耀和梦想同在，机遇与挑战并存，让我们齐心协力，创造下一个奇迹。凝心聚力，筑梦远航。让我们以热烈的掌声，有请主持人闪亮登场。